哎，真舒服，就是在扎屁股。什么玩意儿？原来是条蛇，让你吓唬我，让你吓唬我！哎，哪儿去了？这有个蛋，我让你下蛋。哎，这还有一个，我，哎。香啊！嗯，老公你回来了。哎，你吃什么呢？这么香？我吃蛇蛋呢，你尝尝，老补了。蛇蛋？哪来的蛇蛋呢？这个呀，我在小树林上厕所的时候，有条蛇缠我脚上了，我一下给它窝死了，还敢下蛋，一个蛋让我踩死了，有点可惜。还有一个让我给煎了，可好吃了，你尝尝。那能吃吗？我可不吃。你也别吃了，会遭报应的。你不吃拉倒，我可不信这个。不是我吃，你个败家娘们儿，你就作吧。哎呀，哎呀，我肚子怎么了？好疼啊！哎呀，今天晚上在我家玩得了，行？我肚子好疼，救救我！老婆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哎，我也不知道，我刚睡着觉，突然肚子就大了，好疼啊！什么？你肚子大了，可是医生说我没有这个功能啊！你跟我说到底是谁的？不是你打我干嘛呀？咱是警察，医生说我也没这功能啊！别冲我了，哎呀，我啥也念不上了。你有病吧？谁家肚子一天就大了呀？蛇蛋，坏了！疼死我了！师傅，师傅。你快看，我老婆这是怎么了？常显，你要是再这么折磨他，可是要瞎了你的道行。他把我的儿女都杀了，我怎能轻饶了他？他也是受到了惊吓，才伤害到了你，你就饶了他。没有他，我会这么惨吗？我要让他付出应有的代价。凡事上天自有安排，一切皆有定数。这是你必经的磨难，你若听劝，我愿为你超度。你少跟我废话，就算我自毁根基，也要让他偿命。既然你执迷不悟，那就休怪我无情了。惊扰修行发癫，莽夫打骂蛇尊，百年道行尽损，万事不得消烟。肉体折磨受罪，我佛法力无边。哎，我肚子没了，我肚子不疼了。老婆，你好了，谢谢你张师傅。姑娘，你把人一家子都给害了，人能不找你吗？师傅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下次不敢了。你把这个带着，切记要一直带在身边，他会庇佑你。嗯，谢谢师傅。视频前的诸位善友，大家好。种善因得善果，我们一定要敬畏生命。如果觉得和正阳有缘的话，这边的加号点一下，祝各位善友六十吉祥。人作菩萨那。